咳了1年了，反反复复，跟无法也做了多，天天做。西药也看了不少，吃好多西药，中药也，中药也吃过，昨天吃了点阿莫西林之类的。伤心，这种咳嗽过敏性的，这个叶子呢有过敏性鼻炎，还有什么哮喘，咳嗽变性哮喘。但是他跑不起来，又没看到他咳。现在咳是还在咳吗？还是？昨天晚上咳得厉害，他是那种一咳起来就咳个不停。晚上跟早上咳。晚上咳嗽。早上也有的时候也是咳。白天不怎么咳。白天几乎都没咳。过敏性咳嗽的孩子。是的。给他喂了那个什么西地利嗪滴剂，第二天早上就第二天早上他就一声都不咳，不给他喂他就咳。以前西药吃的多，西药吃的很多吧？西药也吃的多，跟无法也吃的多，天天做。都1年了。现在无法跟西药不要吃了，越吃体质越差的。一般久咳跟长期咳嗽的孩子，他的病位都不在肺上面了，所以一味的吃止咳化痰的药根本就断不了根。他这样子一味的止咳雾化，只是把那种痰湿往里面去压，然后看上去不怎么咳了，但是药效一过之后，孩子会咳起来。风一吹一受凉，寒气进去，孩子就会引起咳嗽，他就还是会反复咳嗽，一直断不了根。所以这种情况治疗起来，必须要从脾胃上面去入手，不能从肺上面入手，把抵抗力增强，这样子咳嗽才能止得住。